啥？我一马。我红吧。小妞，我不知道我是谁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溪头。溪头啊，你看上面是溪头自然教育园区，它有好多个入门啊。我们今天从这边进去，然后今天约了一大票人，要一起在溪头走一走，换气。深呼吸。现在时间7点25。7点25分，我们很早从高雄出发。3点45起床，4点10分。红爸最辛苦了，因为他一路上都他开车，然后我们就负责打呼昏睡。车子在开。好啦，那我们就走了。走 ，Go Go。对，一入园就有障碍了。这样走无障碍坡道啊？是无障碍步道啊，这里真的是阶梯步道啊！姐姐走阶梯，爸爸走无障碍，2个猜拳，赢的走。干嘛猜拳？那就走不对。哦，它好大只哦！你怎么那么粗？超大的。只要鲤鱼可以活300岁。鲤鱼可以活300岁。这鲤鱼精是跟它靠近而已，我没有戳它啦。你要跟它靠近是吧？你确定你要跟它靠近是吧？把你 A 对。好粗哦，它好粗，你看，有没有？这里好美哦，他们说很像《暮光之城》的感觉，有。哇，闻到了。大学楼站，电动接驳车等候亭。可以坐车了吗？你要坐车啊？太逊咖了你。他在等我们喂他吃东西啦。嗨。目前整个营区呢，这里有分第1停车场、第2停车场跟第3停车场。我们的车在第1停车场走上来，到这里啊，现在位置在这个地方。那待会呢？办公室这里。对，我们待会往大学池的方向走。哦，紫色的路。完了之后呢，到这个地方再看一下。完了之后，金融中心好里面。森林探索一下，完了森林步道，然后这里3000公尺。然后这里土石流区、巨石区，这里危险。走过去，好，姐姐要彩虹桥步道啦。我们这样走过去呢，到神木呢，再从这边走回来，然后到空中走廊。乱这边。不是，我们随便点一个点，到时候就乱七八糟了。好，先走吧。不知道。就往大学池方向。你要宰杀一只了是吗？要引诱一只骗上来？不行啊，等一下又被他们念。你看这个够肥的，这个好粗呢。你看好粗。为什么会有鲤鱼吗？为什么会有鲤鱼？因为就是当时别人就觉得鲤鱼好像就是忘记是哪一国的人，就觉得鲤鱼好像很好吃，肉质好像还不错，然后就引进台湾。然后结果就发现其实很难吃，然后就到处乱放，所以他们才会变成观赏鱼类。对。哦，而且它繁殖力很强，所以是不好出咯。然后它又可以活很久，可以活300岁，那真成鲤鱼精了呢。对啊，所以才有人说是鲤鱼精。对。鲤鱼精。你无法可以变蚌壳精，也可以变鲤鱼精。蚌壳精。蚌壳精是那把雨伞打开的时候。对，我们现在在野餐区。野餐区这里有吊床哎。哎呦，这只猴子哎。它是猴王，看起来很大只。他们说溪头为什么那么多人在这边待着不走？它的设施就是让人家可以长时间待在这，长久。对，这就是你在家里开冷气，然后睡在自己的吊床上，然后就跟家里空气又好一样。对啊，的确。那我们一人占一床吧。在这里睡啊。是的。好啊，睡啊。阿威姨他们来。睡到他们来啊。对啊。溪头非常贴心，还设计了很多吊床，可以供大家休息使用。这是躺在吊床上面看到的视角哎。那现在大概
8点，太阳还没出来。如果正中午太阳出来了，应该也是还蛮凉爽的。太出道了。是刷鞋子地毯吗？哎，对对，这边他们俩在干嘛？在 IKEA 的地毯。为什么地毯是 IKEA 的，不是土耳其的？因为纽西兰不会啊长这样。纽西兰的地毯。哦，纽西兰的。第一，首先第一个要形成第一的要素是什么呢？做好它的湿度要够。湿度够了之后呢，它才能够产生好几层的，这个称为叫做地毯。地毯不是地毯，称为叫做，快点解救我！我不知道，这个叫什么？不是啦，第一。我们在剪掉，剪掉。剪掉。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是台大森林试验所落羽松地区。落羽松，对，你现在眼前看到的这些都是落羽松。那落羽松目前它现在所处理的，通通是属于在试验阶段，就是我们的树它有一些生病，所以你现在看到上面如果有一些处置的部分呢，都是我们在试验它的药剂的部分。OK， 那我们继续往下走。你看后面，你看，可是他讲的脸不红气不喘，我是后面，后面超多人。这只有这个时候红心怡走最快，好多人哦。快速离开我。的洗手间。对。要上厕所。那你们要上厕所了就尽快，我们在这里等候休息3分难怪钟。人这么多。啊，谢谢导游。刚刚我在讲，他们后面呢还在旁边讲话的时候，他们就会觉得嘘，还是讲话，搞得自己很像导游。他是属于好像要逃跑。你要把他抓着啊！台湾杉木科所谓的杉，它就是比较直的。1、2、3的3。很饱了，今天的片子都不能用，我只能一段一段然后剪掉。走到这里，这边有一个银杏步道。红块木的日语叫 hinoki 呀，hinoki。那 hinoki 呢？这个块木是属于柏科。松树跟柏树，所谓松树松科跟柏科，它都属于这个高山气候型的，它的叶都是比较扁、比较小、比较细，那比较能够耐低温啊。所以呢，为什么是耐低温呢？耐低温的原因就是说，它这个叶子小，它的蒸发性就少。如果你是在比较低海拔的地方，你的叶子比较大，它那个是蒸发比较大，所以它为了锁住它的水分，它的叶子就会比较细小，所以就是松科或柏科，所以称为松柏是这样来的。3科、松科、柏科都是属于它的叶比较小的部分，减少它的水分的流失。懂了。然后就有网友在下面更正。以上是荷兰的，如有雷同，敬请包涵。银杏桥啊，所以这个桥很漂亮哎，这桥有曲线，你看。发霉了。熟悉的感觉，这不在基隆才会有啊。这个因为这是基隆才会有。很潮湿，像木头发霉的。好恶心哦！我的天哪！这里是神木跟什么区啊？草坪区。好啦，这里是岔路口，所以我们选择哪里？我怕松鼠。对，我看到它在震动。那个松鼠旁边啊，都是小蚊子跟着它哎。因为它很热，它在挖着树皮，然后它在树皮里面找虫虫吃。它那个尾巴好像那个洗杯子的洗水缸，中间那一根特别有力，比较像那个打腮红用的。所以决定啦，我们先从草坪区看完之后，再回头，再往这边上去。那你上哪里？神木，走。一般来讲啊，我们在种树的时候，为什么要种这么多年轻的树种？就是因为树在成长的过程里面，它会吸入2氧化碳之外，它事实上大家都以为只会排出氧气，对不对？没那么简单哦。其实它有一半的2氧化碳，它也是会排出来，然后再制造一半的氧气。也就是说，当这一棵树在吸收2氧化碳产生氧气的过程里面，它自然也是会多余的2氧化碳，它也是排出来。所以，当一棵巨木或者是一棵非常大的木，它其实长到一定的程度，它这个部分的功能它是比较老化了。对，所以其实它排掉的2氧化碳是居多的。那也就是说，大家鼓励为什么要大量的种植年轻的这些树，就是这是一个很大的因素。对，那这个是刚刚洪心怡小姐跟我讲的，它来自于一个 IG 的冷知识。不，
不知道叫什么名字的小姐。对，不知道。对，她羞于见人，所以用那个含羞草遮住自己的脸。不是含。我只有这个不要脸的阿北在这里发表，不知道是不是正确的理论。是谁的雨伞啊？这是朵朵龙的。对啊，朵龙。你罩在你爸头上。表情有像。你知道我在演哪一段吗？他冲到树上面了，砰，有没有？这里从银杏步道出来了，然后接下来那边就是往神木还有空中走廊的方向了。要等白面的，你看这个脸色都苍白了，你还要爸爸拖着，你太怕看了啊！你。我说我真的想好是谁说要开始运动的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跳舞。哦，这里要去哪里？这里空中走廊进步道。OK， 哎，也是神木进步道，所以这边上去。目标是上面那座空桥。终于爬上来了，它是一条捷径，对吧？冠层是指什么？它是空气清净机耶。好，那如果说地球这样子，然后这个第一个冠层就是第一，就直批啊，像这个就是第一个冠层。那这个冠层它可以保有25%到35%的水分在我们的地球表面。再往上这长的树枝，对不对？一支一支的，它上面会有一层冠层，就这个称为第二层冠层。这个冠层就会是二氧化碳吸收，然后排放氧气，所以它两个冠层，一个是水，一个是空气。那人赖以生存的也是水、空气、阳光。进入空中走廊。对，它还有那个，它还有技人树。好，从技人室。OK。来这里手机要小心啊。听说它有玻璃的，不要往下看。阿妹有惧高症。93年3月的时候建的，所以我现在已经112年，大概19年。走吧。19年呢。对，就是它这个步道离地面最高。对，有22.6公尺，大概是7层楼。哦，7层楼高哦。所以不要往下看。对，有点可怕，脚有点软。一圈走完，前方就是出口，也是入口。对，那边进来，对，这边出去。这一圈大概多久？快可以5分钟。然后如果你要慢慢来，你要看树叶啊，你要拍照啊，你可以走个半小时吧。就都没有停，一直走就5分钟。对。前方有人潮，有人潮代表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有人潮，吃的，还有呢？有水，有水，有人，有人潮代表什么？有人潮代表那个地方是厕所。哦，上完厕所这边转上来，这里有贩卖部啦。吃饱喝足了，接下来红宝去哪？彩虹桥步道，从那边上去。彩虹桥步道。爸爸说踩木头怕你滑倒，真的耶，它很滑。你好。潮湿了，所以这个地板不能只踩木头，会容易滑倒。这个是咬人猫，你看它有倒刺，你没看到？在叶脉上，你会上去会非常痒哦。这是咬人猫，不要碰。在旁边是姑婆鱼。它新叶吗？它长新叶了啊，有一个卷卷的棒子。对，那它成长的时候这样上来，它会这样旋转，然后打开嘛，然后就是像你的身体这样旋转，然后长大。这两个丧尸。对，你看它上面，不知道我的GoPro能不能拍得出来，像一层水银在上面。你看。对呀，然后这个水珠比较大。这个水珠
很奇怪，感觉又不一样。这个超美的啦，你看它叶脉的颜色。我懂你的意思。还有那个小水珠，这里啊，因为很潮湿，所以它石头上面的蕨类都长得很特别，还有那个造型哦，还有厚薄度哦，都不太一样。今天看到是这一块，刚刚还有看到很多不同造型的，而且超有趣的。听到了潺潺溪水声，前面那边有一个红红的桥。应该就是彩虹桥了啊！前方就是彩虹桥了。啊，我们出来了，绕了彩虹桥一圈。彩虹桥值得走吗？如果你是那种对植物觉得很新奇的人，你是可以去看看，因为那边路比较小条，所以人比较少走，然后就会比较湿，然后比较多很酷的绿绿的东西。绿绿的啊，但是桥本身就还好，但是这个步道因为下雨湿滑，是真的要很小心。嗨嗨，飞着，终于会合了，拍照，拍照。我手上拿太多东西，来带着。你找下一站啦，带着，还要掉哦。你去跑去再跑回，跑去再跑回。好，哥哥换。走这边沿溪步道。对，老妈，你这个楼梯慢慢走。老妈走前面，不要走旁边。这样是下坡啦，现在往走是下坡。啊，走吧。走。好幸运，好幸运，好幸运，那我要吃。走吧。哦，你要现在吃啊？好。我是那个，我有你没有想要吃哥哥那个吗？我要啊。不，叶子太热。老妈，你走快一点，吓死人了。你走。哈哈，你一直偏到那边。那个扶手瞬间没了。对呀。这好漂亮哦，这彩虹彩灯。这场看他面积恐惧症超恶烂的。我们家红小花沿路都在摸它。哇，这个是 IKEA 地毯。这地毯让我觉得很可怕。然后去寻小孩，带小朋友来。感谢你。不要让你压阵。这里如果有阳光，一定超美的。阳光出现了，超美的，终于见光了。你看我们老佛爷驾到，对，小多子，好啦，后面斜抗力，小椅子在后面。快，等等阿嬷旁边，所有小朋友跟阿嬷集合。王小薇，右。红爸爸，右。耶。不知道，右。王小薇，右。小牛，右。王芊芊，右。潘大伟，右。我是小伟。邱哥姐，孙艺珍，小鸡哥右。哎，不能拍。我们刚刚有一个孙艺珍走过去了呢。孙艺珍。第几个凉亭了？美亭必亭不是一个，逢亭必亭。对。怎么那么好吃？多多姨给的，鲜榨粒，生机止渴。这边你要随时都是这样啊。
我们刚好像马一样，马不是，然后都吃不进去。代发，蓄势待发，然后超车，没有要熄火，随时在发动。你看他真的很无奈。他说我都还没有暖身呢。我外面流汗呢。牵着，牵着，现在这里。收到什么东西？炸看一下，蚱蜢。哎，不行，你要从放大镜看。它会受伤。哎，真的耶！哦，这个仅次于上次的海蟑螂难抓。上次我在北海岸，还一直要抓一只海蟑螂，有哎，陪他那边抓有够久，海蟑螂跑超快，超快超难抓。 7对角跑超快。我看一个影片，就是有个阿嬷她在杀蟑螂，然后她孙女在拍，就是阿嬷这样子，你手在抓，然后再给它摔。开起来，没有在开水，然后那个蟑螂就晕了。阿嬷超强，给它抓起来。怎么会喜欢它摔的？就感觉你一摔，它可能就飞了。走啊！而且你到底是推播了多少蟑螂？还有一个女生，你的 YouTube 打开之后推荐多蟑螂？错了，是小。自动就会有显现。我没有小红书，没有小红书。 我们逛完溪头了，现在是下午2点半，从7点进场，然后慢慢晃，走到哪都停下来吃东西、睡觉、休息、睡午觉。早上很舒服，早上很凉，然后人很少，然后还等姐妹们一起会合，要慢慢的走下来。那现在2点半啦，我们准备离开，要进我们的民宿。那等会就开箱民宿喽，拜拜，拜拜。